跟那个阳明大学的一个计划嘛。那这两个其实中研院跟阳明大学是很不同性质，非常不同的一个研究机构，都是高等教育里面的最高机构，但是性质非常不同。中研院是以做研究为主，基本上我们中研院的老师可能会在大学开课，但是我们本身中研院除了特定的国际学程，我们不会收学生，然后我们也不会在中研院开课。然后但是大学呢，基本上老师他的工作是以教学为主，然后辅以研究。那所以这个课程的设计呢，基本上某种程度它其实是一个创举，因为我们从来没有一个正式的相当于大学的这种课程，在台湾的大学这种课程在中研院开设。道德跟伦理的领域本来就是现在台湾大学里面在开设通识课程里面一个有的既定方向，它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议题，它甚至超越一般的知识性，它其实是非常日常生活实践性，它不只是知识性的东西，所以我觉得说它其实也是一个蛮具挑战性的课程。太通俗，通俗到你要把它教得好又要有趣，其实应该会蛮挑战的。每一个人在人生当中所处的不同的角色里面，我们都可能面对的伦理跟道德的议题，那这些议题我们放到我们今天日常的生活当中来看的话，其实每一天我们都可能在面对这些问题，所以要让同学透过日常生活中，身为一个成年人，你在日常生活中你可能会面临的情境，在新闻事件上他所看到的一些，不管是在道德或是伦理冲突上，一些具有明显讨论价值的一些事件。然后我们可能可以从那些事件里面进去谈，然后去谈道德跟领域里面的不同的面向。我们从道德的角度来看，它常常就不见得是有一套标准，这是为什么我们今天会一直在谈说我们家跟你们家，我的族群跟你的族群，或是我的国家跟你的国家，我们会有差异。然后我们在不同的这个差异里面，有一些东西我这里的道德到了你那边，你不见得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那人类学在这里面的一个角色，其实常常很可以扮演的一个角色，就是把人类学对于多元文化甚至文化相对论、反族群中心论的这些基本概念能够带进来，让我们能够从一个比较广也比较尊重跟包容的角度去先去理解跟我不一样的人，然后再去讨论我们可以在什么样的基础上去取得共识。某种程度你可以说这是中研院的研究型的学者们的一个社会实践吧。对，那这个社会实践基本上目标是想借用中研院老师很丰富的人文素养跟研究的题材，能够补充大学里面，尤其像阳明大学这种以医科为主的学校里面相对比较少的师资，然后我们可以在这个方面可能进行一些补充跟协调，然后看能不能达到就是中研院老师也尽一些这种公共服务的责任，然后也可以让阳明大学的学生是可以多补充一些人文方面的素养。